北京冷，你说你怕冷，先给你一个暖暖包。我不知道你的心动男生是不是我，但是很久都没有这样喜欢一个人的感觉了。所以就想要勇敢一次。因为我在台下想，如果我错过了这次机会，我一定会后悔。其实我常常在幻想，我未来的另外一半，那个女朋友会是怎么样子？是长头发的、短头发的、大眼睛的、瘦的。看到你之后，我觉得这一切都不再重要了。先让我说完吧，因为我怕你会拒绝我，所以我想先把我想说的话说完。我想要像你手中的那个暖宝宝一样，带给你温暖，带给你开心，跟你一起经历更多的事情，更多快乐，开心的，不开心的。你愿意带我走吗？谢谢你的暖宝宝，真的挺暖和的。我还是想问你个问题：如果我跟你的父母有矛盾，你会怎么做？我会想办法去沟通，把这件事情解决了。谢谢。我有喜欢的人，我有喜欢的人。情歌不唱了，爱情的重播键明明一直按着，什么原因让时间停了？再伤心的镜头被停格。不可以。因为我怕我喜欢的人会看到。把親吻總是投進垃圾箱。